小朋友早安，我们今天要制作的单元是动物小公仔。那呢，今天会使用的材料是老师所发给你的粘土，还有白胶跟牙签。那如果你家里呢有粘土工具，也可以放在旁边，有需要的时候可以使用。那如果没有的话呢，我们使用牙签就可以做出一些比较细小的装饰了。那呢，在开始工作之前呢，要请你把你的手洗干净，然后呢，找一个干净的桌面再来制作。那你也可以像老师一样使用垫一个透明的资料夹在桌上，当做制作粘土的工作区，避免的粘土沾到灰尘或是粘土粘在桌子上。那小朋友，我们粘土呢只有6个颜色。那如果我们需要一些不同颜色呢，就会需要调色。那如果你觉得你要制作的作品可以直接用粘土的颜色来做，那你就直接做，不需要再调。那我今天想要调橘色，那今天呢，我要在调色之前呢，你要先拿好浅色的分量。例如说我的粘土，我想要留一些黄色的下来，先捏好浅色的分量，留一些黄色下来，然后呢，再加一点点红色进去。请注意哦，深色部分呢，你都要加一点点的加。那我有一个大大的黄色加上红色，那这2种颜色在调色的时候呢，请你把它这样重叠，用拉开的方式调色，让它们合在一起，比较快变成均匀的颜色。像这样拉开叠在一起，拉开叠在一起，它很快就会变成橘色的颜色。那你可以看看你的颜色呢是要均匀的，还是要保留一些颜色的纹路。那今天老师想要做橘色的，所以呢，我先把它揉一揉。好，那老师的橘色的粘土完成咯，在这边。好，那今天呢，老师，那你可以根据你自己需要的呢颜色呢再做调整。那老师现在先使用橘色的颜色呢来做第一个示范的作品。在制作粘土的作品之前呢，你要先想好你要做什么图案，然后呢，可以利用老师现在纸上所说的3种基本造型来做组合。那呢，最基本的形状呢是第一个圆形。圆形呢就是把你的粘土呢放手上，然后搓成圆圆的，搓成圆圆的。然后呢，如果你希望呢它是有点像馒头的形状，你再去做调整。看你是要正圆形还是要接近圆形就好。好，像这样圆圆的。那有需要的话呢，你可以把它压扁，好，它就变一个厚片。那这样子厚片的形状呢，可以拿来做磁铁啊，或是那个动物的基本的身头的那个形状。那如果你把它压得很扁，它就会变一个薄片。那这个薄片呢，比较适合拿来贴装饰使用。所以呢，请你记得把它压成适合的厚度，不要把它压到太扁。那第2个要示范的呢是水滴。水滴的形状呢，你可以使用像老师使用是紫色的。好，那呢一样是先搓圆形，好，搓完之后呢，把你的双手这样子，把圆形放在你的双手下面哦。然后呢，这样子来回搓，它就会变成有点尖尖的形状了。好，那像这样一点点水滴，像有点像鸡蛋形。那如果你要更尖的形状呢，再把尖尖的地方放在2手中间，再来回搓一搓，它就会变成比较大的水滴形状了。好，那如果你希望另外一边尖尖的呢，你也可以搓另外一边，它就会变有点像叶子形。那这是水滴。接下来呢是长条。长条形状呢，我们可以做细细的长条，也可以做胖胖长条。那老师使用蓝色来做示范。那呢，你在搓的时候呢，一样是先把它搓圆。搓圆可以让你的粘土呢变得比较均匀一点，才不会比较不会有多余的皱褶。好，那先搓圆，搓圆之后呢，再把它这样子，请这样看哦，来回搓。那你就会
好，来回搓，来回搓之后它就会变长。那如果你需要很细很细的长条，你就可以继续搓。好，搓到你所需要的粗细，这是长条。那呢，如果是没有很长条，也是从圆形搓，然后呢，轻轻的搓2-3下，它就会变胖的长方形，胖的形状。那这个形状呢，你就可以把它捏成圆柱形或是方方的形状。好，长方形就这样可以这样子捏出长方形的形状。那呢，这是三种基本的造型，所有的粘土的所有组合呢，都可以从这几个造型来做变化。那今天老师呢，这个影片老师先做圆形的示范。那圆形的部分呢，我想要做一只熊熊的形状，那我要做橘色的熊。那今天橘色的熊呢，有头跟耳朵，所以呢，我必须要先把橘色的分量呢，先留下耳朵的分量，或者是你要再调一次颜色。那刚刚老师有说过，就是你要先捏好浅色的，再加一点点深色的。好，因为我有需要耳朵的颜色，所以我想要再调一个类似的颜色出来，留下耳朵的分量。那要在调色的时候呢，也是这样拉，让它拉开。那看一下，颜色差不多了，那我们就可以把它弄成2个小球。这是耳朵的球，脸、耳朵。那呢，搓。那你在分的时候呢，你可以先把它搓成圆圆的，再搓成长条，然后确定一下，要怎么切一半呢？好，大概这边切一半。切一半之后呢，你再把它搓成小圆，这样子。好，那这个呢，熊的头呢，我们刚刚已经有搓圆了，对不对？搓圆之后呢，我想要让它的形状是扁一点的，那之后可以做成粘在磁铁上，变成一个造型的磁铁、冰箱贴之类的。好，那我稍微把它压扁，稍微压扁之后呢，再把这2个圆形呢粘上去，这样子呢，熊的脸跟耳朵就完成咯。接下来呢，我想要做熊的这个鼻子的部分。好，那鼻子的部分我想要用白色来制作，请你这样子打开，捏一点点白色的粘土。好，剩下呢再把它包起来，请记得要包起来，不然你的粘土很容易干掉。那这个白色的部分呢，也是类似圆形的形状，但是它是有点椭圆形的。所以呢，我们在粘的时候呢，一样先搓圆。好，那你有发现老师手上的颜色不是白色，对不对？因为老师刚刚的手脏脏的。好，那老师先去把手洗干净，再来做下面的圆形制作。好，那刚刚因为老师的手有一些其他颜色的痕迹，所以呢，我搓出来的白色圆球呢，变得有点绿绿的。那现在老师的手呢，就是洗干净了，所以呢，再捏一块白色的部分。那提醒小朋友，你要使用浅色之前呢，就是先把手洗干净，这样子你做出来的粘土颜色比较漂亮。好，一样搓个圆形。搓了圆形之后，因为我们是这里的形状有点椭圆形嘛，所以我们要把它搓成有点椭圆。好，这样子有点像馒头形状，再把它压扁。那因为这一块呢是要贴在熊的脸上的，所以我就把它做扁一点，不要太立体。比比看大小适不适合。好，这样摆上去。好，大小适合哦。那如果呢，你的粘的东西掉下来怎么办呢？如果粘土有粘性的话，请你就是有耐心的等它干掉。那如果粘土呢比较没有粘性的呢，你可以使用白胶，沾一点点白胶把它粘起来，这样就比较不会掉了。
那呢，你在粘的时候可以随时的去确认说你想要做什么、怎样的形状或是花纹。好，那像这里呢，我已经做好了熊的头。那眼睛的部分，可以等干一点的时候呢，用起笔涂上去。好，那嘴巴的部分呢，我想要调一点点的咖啡色。那因为我手边没有咖啡色呢，所以我会使用红色加绿色这种在颜色圈圈上距离最远的颜色，把它们调在一起，这样子。是不是变得很像咖啡色呢？那你可以呢，用你的手指头戳非常非常小的圆圆，有看到吗？好，戳很小很小的圆形，然后贴在你需要眼睛的地方。那如果你想要用画的呢，等粘土干了再画，效果比较好。好，眼睛，再来呢，它的嘴巴。嘴巴的部分呢，现在做的都圆圈圈，那嘴巴是很细很细的线，所以你要先把你的粘土的线先搓成那样细细的，然后呢，使用我们的小工具，这样把它捏起来，多的拔掉。用牙签帮忙，让它粘在正确的地方。好，那老师先把这个熊的嘴巴粘好，再粘上鼻子的地方。好，老师发现这个顺序比较好做。那这样子呢，就变成一个比较简单的造型的熊了。那如果你做到一半觉得它像其他动物，例如说你觉得它像老虎啊，或像狮子啊，也可以中途的地方再改变你的设计。那呢，我还想要再贴2个圆圆的形状，粘在耳朵的位置。这里呢，一样戳很小的小圈圈，那把它压扁。压扁之后，我要贴在这里。好，这样就是一个最基本的形状的熊熊了。好，那像眼睛啊，就是这样子最基本形状熊熊。那如果呢，你想要做成磁铁的话，你就是可以把熊熊稍微压扁，然后后面贴上适合大小的磁铁，这样就有一个冰箱贴。那如果你只是要当做摆饰呢，没有想要把它压扁的话，那就是可以，就是不要把它压扁。那刚刚我们在移动的时候，发现这个耳朵会掉下来嘛，所以我们可以使用白胶。使用白胶，然后呢，你可以使用，那因为它的地方比较小，所以我使用了牙签来帮忙，把我们需要粘白胶的位置呢涂上薄薄的一层，像这样子，然后再把这个粘回去。好，如果有粘土会掉下来，就可以这样子做，这样把它粘好。好，
那像这样子就完成咯。那呢，这个影片老师先示范圆形的动物的制作，等一下老师会再录，那其他小动物的示范呢，会又录在其他小动物的影片中。那小朋友你在制作的时候，可以先想好你想要做的图案，可以先把图案画下来，然后看看你所画的图案呢，哪边的形状呢像是什么基本型。例如说像这个小猪的地方呢，这个地方就是圆形嘛，好，鼻子也是圆的，那耳朵有一点点像水滴状，那你就可以使用圆形跟小水滴来制作。那兔子的部分呢，它这个头也是一个圆形哦，圆形之后把它抽成类似椭圆的形状，再加上胖胖的长条形来做耳朵的位置，好，这样子呢就可以完成兔子的脸。那如果是像这样子的小鸟造型呢，首先你可以先把形状呢搓成有点像鸡蛋的形状，好，搓成这样像鸡蛋的形状，再去用水滴状呢加上它的翅膀，加上它的羽毛，好，那这样子就可以制作成小鸟的造型。那呢，那除了老师所说明的之外呢，你可以按照自己的想法去制作你所喜欢的动物造型公仔。那这个